那到底呢？我们今天讲说这个五字的真诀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：冲、脱、泡、盖、送。这以前的，我们现在不讲冲、脱、泡、盖、送了。我们五个字就可以代表怎么样追到美女？吃错冲孔叉 ？No， 鼠、牛、虎、兔、龙。哦，你好好讲啊，你好好讲。西奈要讲哇，这五个你讲出来你就好好讲。西奈要先进一段广告之后再回来。我广告要准备听啊，我们听。拔到美女，你后面好好讲。拔到美女，不要卖关子，直接。他真的没人说啊！不要吵，不要吵，听他讲。没有人要追冲头炮还是我们不要？要你讲。哦，就是鼠、牛、虎、兔、龙。你讲啊讲。五个字才能够追到美女。鼠就是说，你今天如果说你身为一个男人，没有社会地位，没有钱的话，有数不完的钞票的话，你根本不要去追美女。好，可以，过。第二个，牛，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在这社会上，如果说你没有一台很牛逼 BMW 的 X5 的话，你没有办法去载美女。是漂亮，可以，过，漂亮，牛可以，虎。当你在跟美女吃饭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用舌灿莲花，对不对？三寸不烂之舌，把它虎的一愣一愣的。好，可以，就有机会。虎牛虎兔，就是今天你吃完饭之后，你一定要带去 lunch bar， 好好的喝一坨，或者是 KTV 唱一首歌，可以可以，唱，把他这个妹灌到吐，灌到吐之后呢，然后就把他带到维格，之后隆洗脸，可以，今天有个新的还不错，虎牛虎兔龙，我希望你能够后面能够蛇马羊狗猪都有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这个进广告，马上回来，谢谢。